懒羊羊是仅次于喜羊羊的主角，羊如其名，它不仅很懒，还特别喜欢吃。只要一说到吃，懒羊羊比谁都积极，而且它特别能吃，在羊村没谁能比过它。因为贪吃又懒惰，所以懒羊羊也挺胖的，基本上每次都被灰太狼抓，懒羊羊根本就跑不快。当然它鬼点子也挺多，又非常的幸运，每次都能顺利逃脱。喜羊羊就是它的救星，基本上每次懒羊羊被抓，喜羊羊都会去救它。不过在聪明的羊也有束手无策的时候，一次喜羊羊和懒羊羊都被抓了，喜羊羊一时没想到办法逃走，懒羊羊却发挥了自己的作用。喜羊羊拿出一颗巧克力，懒羊羊非常想吃，开始对喜羊羊撒娇卖萌，露出了很可爱的笑容。因为这颗巧克力是给可爱小羊吃的，懒羊羊假装自己很可爱，但可不可爱全看灰太狼和红太狼。懒羊羊为了吃，胆子瞬间就大了起来，把灰太狼夫妇叫来了，让他们看看自己的笑容有多可爱。这笑得也太诡异了，灰红夫妇吓得不敢吃它了，甚至麻溜地跑路。这是喜羊羊的诡计，想要利用懒羊羊恐怖的笑容把灰太狼夫妇给吓跑，这样他们就能逃跑了。懒羊羊这种出奇制胜把灰太狼差点吓尿。懒羊羊其实很有潜力，只要爆发出实力，一般反派很难能够打败他。懒羊羊的奇云变也挺有意思，能变成任何东西，飞行更为方便。喜羊羊他们很善良，经常为了保护青青草原与反派交手，懒羊羊也能起到关键的作用。灰太狼抓了懒羊羊，但没有一次成功吃到了羊，总是能让他跑了。懒羊羊很有天赋，在运动方面也是如此，如果不是天赋高，吃东西如何抢在前面呢？每次都能够逆战。懒羊羊长得也很可爱，一坨便便发型让人一眼就记住了它，眼睛大大的，体型也是圆圆的，很多人喜欢它。从小灰灰对它的态度就知道它有多好。你喜欢这样的懒羊羊吗？好了，以上就是这期的内容，喜欢的小伙伴就点个爱心鼓励一下吧。想看更多精彩视频，关注小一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